曾小姐你好，这是我帮你做的那个语音名片的一个样品。那这个大小，我们以前帮人家做的时候是比这个还小一点点，可是差不多，厚度就差不多，因为厚度会受限于喇叭跟那个电池的那个尺寸。那个因为这时候是标准的东西，所以没办法就再缩小。那操作方式就直接这个黑色按键压下去。如果您遗失任何物品，各派出所可以受理报案。If you lose something, every police station can respond to your report. 那外观你可以你们自己有什么图片可以把它贴上去，然后就是要给客户看的时候是大概 demo 一下。那我刻意就是有烧录音乐跟语音，然后就是要让你听看看它的效果是如何。那有什么问题再麻烦你跟我说。好，就这样子啊，拜拜。